远看山有色，近听水无声。春去花还在，人来鸟复飞。草芽尖尖，它对小鸟说："我是春天。"荷叶圆圆，它对青蛙说："我是夏天。"谷穗弯弯，它鞠着躬说："我是秋天。"雪人大肚子一挺，它顽皮地说："我就是冬天。"